个部分简直就是一个平面，除了黑跟白之外，你简直我们就觉得它像一个，你像木刻木刻的感觉。那么它的下雪之后呢，它的屋顶跟这个白跟天空的白合在一起了，完全没有界限哈、哦，完全没有界限。这就是我在画的时候就想到，我想要这样的去做哈、哦，就是我想把声音画出来。狮子一吼，大吼一声，我利用后面在刷的这个笔触，感觉就是声波。它一吼之后，那个声波是可以画出来的。我想把声波给画出来，所以他们一吼叫，声音就动的哈、哦，撼动山河那种味道哈。哦这个呢，我是用油画布用排斥，油画布有些跟水会排斥，所以各位看到这个所有的这些东西，都是因为上面含了一点点油，它会排斥水彩。你可以玩各种油画布，有些东西是不能画的，有些油画布怎么画都不能画，有些水彩是吃得进去，有些是一半一半的，这就是我在玩这种排斥。所以很多机理就这样子自动的被做出来了啊！我就是这样玩。这个我在画之前，我想说，我不要再画那个嫩绿色了啊！那我要画什么呢？我要画整张画都是点。我一边画一边喷点，一边画一边甩点，一直喷，用牙刷喷的，用什么甩，一直喷，一直压，所有从头到尾都一直在搞点，搞到后来通通是点啊！就是这个点点点点点点，每一种都是点，只有这里没有点，其他大部分都是点，用点来成就一幅画。这就是创作意念啊、哦！创作意念。好，我不想把石头画得像石头。其实这个东西，我要让它全部都匍匐前进的感觉。每一个石头，它好像站起来，它会爬动，它会动，也就是我想做的。那这个其实要画什么？不只是乡土，我要画一种感觉，好像你被关在恶魔岛的监狱里面，关了一年之后，有一天把你放出来，外面阳光普照，你的眼睛会怎么样？那我就是想画这个，像这种东西就是了。你们觉得那个所谓的泛光啊，那种光从里面射出来，旁边一个东西，有些东西都看不清的那种光的那种味道，我想要做这个感觉啊。画画有用意的。我找来了一张图片，这张图片是黑白的。我就想，我干嘛我画画，老师要用眼睛去看色彩？我能不能自己发明色彩？于是我看的资料就不要有色彩。不要的，各位，这张黑白的我会画成怎么样？我没有颜色可以看，全都是自己做的，这就是我的做法。到最后就是变成这个样子，所有的颜色都是我自己发明的，包括连里面的这里面的细微的每一个变化，通通是自己来的啊、哦，通通是自己来。你有很多的自由，从这里证明了一点：只要结构对了，它就漂亮。结构里面的细节，通通自己玩。大结构抓到里面自己来，那就你有无限的自由，画画非常快乐。这个是我是想很复杂的，可是他们有共同点。我各位看到像椰子树啦、啊，什么这些哦，还有竹子啦、啊，你看还有那个蕨类植物啦、啊，蕨类植物跟椰子树跟竹子有什么关系？有关系，造型类似，所以我把这三个东西混在一起，那为了显现他们的造型特点，我把它画成平面画。这个完全没有做立体感，啊，这个竹子完全没有。这个呢，做了一半的立体感，哦，这是蕨类植物，所以那有些草叶，哦，跟这个大家都是同一个造型，那很多都被我拿掉变成平面。我发现，相安无事，还蛮有趣的，哦，就是不要每一样东西都要写实吧，也就是我的想法。这个是我在地面上看到的，不一定要画一个很漂亮的花，我画的是被人家踩踏过的花。也是地面的景象，把它垂直起来所看到的东西啊、哦，所看到的东西。好，这个是我就有一天我就被人家剪影，他说我要帮你剪影，我就把我的鼻子给包上，从侧面一张黑纸剪出来的剪影，我用剪影的感觉去画这个味道，这个就是也将画啊、哦，我用剪影的味道去画画，这一张颜色完全不对劲，其他都对，一切都对，但是只有颜色通通不对。你现场就看不出只有黄的，哇，紫色的、啊、什么粉紫的、啊、什么颜色很深的，什么颜色都有，什么颜色都有，是现场是这样的情况啊。各位不是现场，是我的原画是如此，现场都是黑的啊，现场看到都是暗暗的。好，这个是分割画面，一大堆船，我就拿这个一大堆的船开始做主角、配角啊，主宾之间虚实结构之间，就大玩特玩。
完全不去管他说这个这样虚掉合不合理，这个虚掉合不合理，他就是一个图案，我是只不过是一个杂志编辑者，我是一个美术设计者，我不管我不是在做一个什么写实绘画，我在做美术编辑，我就玩图案编辑，就是这样子玩。各位，这张画是平行四边形的，看到吗？我只是外面是这样，真正的画是这样子，平行四边形，画完之后挂在家里面也是平行四边形的，哦，这个图框是有创意的，不完全是想要做一个长方形，不要被那个框框限制住了。我如果觉得这一块最好，我就只画这一块。我如果觉得这一条最好，一个斜的这一条最好，我画出来的话就是只有那一条斜的把它画出来的。不过我自由，你要裁哪一块都可以，你干嘛一定要那个形状？因为你就圆的最好，你就画这一块，画一块圆的就是一幅画，这样不是很自由吗？就这样，你看不规则的图案，不规则的形状，外面是不规则的，不规则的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其实是很简单，就是我在北投温泉博物馆旁边有个图书馆。我看到前面有一棵树吊着枯叶，那个枯叶的姿态美到不行，我感觉它像一个穿着芭蕾舞衣的少女，它正好跳起来，然后降落的时候把它的脚尖踩在地面上，我就感觉是这样子。我就把那图书馆后面是个图书馆拿掉，我就画一个森林背景，然后这里有一棵树，树拿掉，我就只画的这个姿态，它在跳起来之后再降落的姿态，我把这个姿态画起来，然后呢外面是不规则的，没有衬纸，没有做什么，就是一张纸，就是这样子画，啊，所以很自由，你怎么玩都可以。我是一个图案编辑者啊，这个也是一样。你看这底下已经完全不知道是什么了，哎，但是我在做一个 S 型的感觉，因为这里开始跑到这里，再跑到一个主体 S 型的，这边是完全不知道是什么，像那些其实它是一些落叶。但是我画的时候不把它当落叶，我当它一些色块，一直到这里才真正的比较实在看得出花，但这里却有质感，这是一个岩石，一个石头，这个石头里面是有质感，这里连质感都做了，这里呢却被人抽象的像平面一样，那么它们差距这么大，可以在同一幅画出现吗？我在思考这个问题，这就是我的创作理念。好，各位，我一直喜欢很复杂的东西，有没有？很复杂，我的东西都很复杂，很复杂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么复杂的东西，好，这就是我画漫画，我把一个音乐会里面所有东西都画起来，都画。这就是因为我真性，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就喜欢很复杂的东西。哈，好，再来给各位看一些私密的东西。哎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家小时候，我们不去外面玩的，我们不玩玩具的，我们全家都一样，我们玩什么？大家来玩哦，坐在一起，围在桌前面，开始发纸跟发笔。漫画比赛，出一个题目，开始画画。我们不可能，我们家里没有一个人画画会说，啊，来画一个人刷牙，牙刷是这样拿的。我们就会，大家都会这样，画的时候就会这样。就我们家有天分，画画天分，我们都在玩，全家都玩。但是我们家有个很大的毛病，不太正经，知道吗？哎，尤其是我第三个哥哥，画，那么完全不正经，哎。所以我们有这种内在幽默感，画出来的东西。你知道我搭我三哥的车子啊，在马路上走的时候，有一天停红灯的时候，他把车窗摇下来，跟隔壁他说：“王八蛋！”那隔壁那个说：“你去死啊，王八蛋，你去死啊！”骂完之后就走了。我哥哥，哎，什么呀？我们好朋友了，你好朋友没有了，我们打招呼的方式就是这样的，就是我家的，哎，所以我们家不太正经。不算正经，你看我画漫画都知道，没有一个是正经的。好，我们看看这些私密漫画。小时候呢，我那时候可能在国中啊，哎，由头部可以看出最有钱的人啊，谢明昌做，这个是原作，把它拍下来了，我们都留着。这是我画的啊，第三名，我们拿去给邻居评审哦。哎，如果邻居就说哇，这就是第一名啊，就给他挂一个金牌奖啊，我们都有给人家评，所以我们现在玩这个。好，再来。这是我二哥做谢明顺，他是做摄影啊，他是教授做摄影的。哎，谢明顺他画了头部可以看出最富有的人，公认第二名。那第一名是谁啊？就是这个，啊，就是谢明彤老三。我刚刚讲的很不正经，是王八蛋的那一个。哎，他是我们家漫画画最好的一个。哎，老三，你看到没有？奖状在这里啊，金牌奖啊。哎，这第一名。好，再来。
大便不出来最痛苦的表情，现淫顺第三名，其实只有三个人在比啊，常常第三名就是小妹妹啊，就是最后一名的啦，哦，哎，大便大不出来的样子，哎，我二哥，他在画这个比赛之前，他跑到厕所里面去，我说干什么？他说在那边照镜子，看这个表情是怎样，哎，就是这样，你不能乱想，你要去思考，要有创意，哦，就是现淫通第二名，那第一名是谁？是我啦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一名怎么画？哇，有点夸张。所以呢，画画不是那么呆板的。你如果你很会画小叮当，你是画家吗？你有创意嘛？你一定要想啊，你就思考怎么表达，对不对？好，最难看的体型哦，这是我第三名，没得比了啊，第三名啊，来，最难看体型，我哥第二名，第一名又是我三哥了啊，第一名哦，你看这个。那个肚脐还长一颗毛，长一根毛，不得了，第一名。再来最难看的脸，谢明顺第三名，第二名就是我，又是我三哥得第一名。你看这个第一名是什么样子？最难看的脸型。所以我们就玩这个呢。你说你们爱上画画才怪呢，对不对？你要让你孩子爱画画，就玩这个，他马上就很喜欢画画，而且会有创意。他不会说，我今天画出来就是画史努比，我画小叮当，樱桃小丸子，画的一模一样。我说你会当画家吗？不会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他会抄袭，他不会有创意啊。再来，服务最周到的理发店啊。老师，可以请问一下，刚刚那个是年纪多大的时候？我那时候是国中，所以我哥哥比我多3岁。哦，啊，谢明顺比我多16岁，哦，哎，是我哥哥，他现在70几岁了，哎，我今年还很年轻，还不到60岁，所以我那个哥哥70几岁了，哦 ，OK， 好，我所以很小，我那时候很小啊，很小啊，好，服务最周到的理发店，哦，这个是我画的，哎，这个是我画的这张，哎，这张是我画的，这个是你们谢明通啊，是老二画的啊，哦。你看啊，还有水口吃啊，还有剪指甲，还有吹电风扇，服务最周到。不过这样子没有得奖啊，还早嘞。这个是我二哥画，我说你这个一点都不舒服啊，这个怎么会服务周到？这个简直要我的命，谁要去这种理发店？这个不行啊，这张不行。这个是我画的第一名啊，哦，还有人演歌仔戏嘛，哦，前面有擦鞋的干嘛？前面演歌仔戏看到吗？哇！我再画个女孩子，你看多快乐啊！这种女头发，这个服务最重要的理发店啊，我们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今天会画画，是从漫画开始的啦。啊，最炸的摊贩，哦，看到吗？哦，这个你敢吃吗？七八米呢？这个七八米哦，哇，最炸的摊贩，这是我画的，才第三名而已哦。哎，第三名而已，这第二名的，啊，他其实他也没有第几名哦，这次只给一个第一名。啊，他那个字很写实的了，就是他就这么直接，他就这么直接，就这样画哈，哦，哎，就是摊贩，你要不要吃啊？摊贩哈，哦，再来第一名，哇，这个厉害了吧？哇，这个我觉得他画的太传神了，蚊子的、苍蝇的、猫是蚂蚁的什么，火那个死猫死狗的样子，大哥那个蟑螂，哦吼，哦，这实在没话说，全家都要玩这个东西，哦，玩的好开心哦，我们都喜欢画画，哎，最色的脸。我乖的，对不起，这是我画的，哦，一个色脸，满脸写诗的感觉，哦，这个好，这是谢明通画的，这个是我二哥画的，你看这个很绅士，但是很色，这个，哦，色到流口水，啊，这个都很色，色真的很难画，很色脸很难画，我们都拼命跑去照镜子，照住脸很色，一直看怎么样才是色，那很难，哦，还有更难的就很呆，我们出个题目叫最呆的人，呆要怎么画？我二哥说：“那简单，你去照镜子不就好了？你就不用做鬼脸，你就直接去照镜子就很呆。”好，我们你看很呆怎么画？很呆，很呆，有点呆吧？这个有点呆，呆很难画，我不信啊！这个呆真的非常难画，没有公式的，就是我画的呆。可是我那个有点恐怖，不算呆。我这个打口呆，这个真的打口呆，这个很像。这是不是打口呆？你看鼻子还长一颗痣，还流口水啊！你看下巴凸出来，哦，这个真的很呆，这个第一名。没话讲，这是第一名啊，哦！好，这我们就这样玩，最像流氓。各位，这不是我们家人画的，我把这一套带到这个台艺大去玩了。我有一年哦，把台艺大同学哦带回去，我家里面就来，我来跟你们玩游戏。大学生画，我结果我发现他们真厉害啊，哦！美术系就是美术系，那漫画画的真好，从来没看过画漫画，随便拿起来就画得很好。